东京迪士尼海洋乐园一日游。距离上次来迪士尼已经4年了，因为疫情，迪士尼的开园时间改成上午9点，我们8:20就到了，但门口还是已经排了长龙。在网上找中国中介订的门票，票价320人民币，比官网还便宜，而且随时都有，非常方便。6月的票价是290人民币，更低了。东京迪士尼分为乐园和海洋两个主题公园，乐园主要是面向儿童，海洋公园是成年人也能玩得高兴。这两年迪士尼还是有些变化，一个是网上订票，另外就是取消了纸质地图，需要在官网下载 APP， 刚开始还有些不适应。 APP 上有日文和英文的地图，但手机屏小，看起来不方便。好处是可以实时每个项目的等待时间，这样排队就更方便。另外之前的优先券发售机都没有了，也是在 APP 里抽选免等优先券。今年正好是迪士尼海洋开园20周年，有一个20年的表演秀名额也是要在 APP 里抽选的，非常可惜没有抽到。我们的玩法是这样子的，下载 APP 后先按园区的分区来玩，整个园区大概4-5个分区，人气项目一共6至7个。我们9点入园后马上去了很人气的火山口那个飞车，虽然刚开园也排了大概40分钟，然后把周围的几个小项目扫了一遍，略过了小孩子的海洋世界，然后去中东主题和南美主题的园区。来迪士尼排队是免不了的，总体来说比疫情前还是人少了许多，每个项目排队时间都在20至40分钟左右，观光船这些都不用等待的。以前觉得迪士尼的园区设计是独创的童话世界，感觉设计师好有想象力，很伟大。这几年有机会去了意大利、土耳其这些国家，感觉迪士尼的设计就是南欧风格，很多是意大利实景搬来的感觉，水岸的建筑风格就很威尼斯，这几乎就是佛罗伦萨老桥的翻版。这些又和伊斯坦布尔的蓝顶清真寺很像，这个城堡像不像如梅利堡的墙头？按地图扫着走，小项目基本上20至30分钟能坐上，主要的人气项目要等60至90分钟，所以合理运用 APP 的免等优先抽选，可以节省很多等待的时间。另外就是小项目到傍晚基本就没人了，可以随便坐，但是人气的大项目傍晚开始比白天等时间还久。这个好像凡尔赛宫的建筑，外观特别漂亮，排队人很多。我们第一次排了1个小时左右，里面讲述了一个飞行的故事，全世界选取了20个左右的美景，采用 4K 大屏幕影像和飞行模拟实感，真的是超级震撼和感动的体验。中国的长城也有入选，虽然只有短短的5分钟，但最后美丽的东京湾和东京塔出现的瞬间，莫名的感动袭来，没有辜负这1个小时的排队等待。偶遇在迪士尼酒店办婚礼的场面，恭喜了，祝福永远幸福。这里很像托斯卡纳大区的皮恩查，只能说迪士尼复刻了欧洲的古迹文化。拍照也是美美哒。到下午5点左右，只剩下最后这个区还没完了。这时候开发的区域有3个大项目和1个表演秀。因为排玩具总动员项目花了1个多小时，错过了表演秀。出来的时候天已经黑了，特别好看的感觉。这个项目是黑暗中直上直下的，同行小伙伴怕心脏不舒服，我们就选择放弃了。看看夜景，反正大的项目也都做完了，就又去排了一遍那个很感动的飞机环游世界。人比下午更多，排完就快9点了。迪士尼现在的营业时间是9点至21点，在12个小时内很难玩完全部项目，但合理排队加上运用 APP 的优先券就可以全部玩一遍。我们是一共玩了13个，排队1小时左右的有4个，基本上玩了一遍。
但两个主要的大秀都没有看，也是遗憾。小火车和贡多拉小船没有坐，所以提前抢优先券，并围绕优先券时间做攻略是有必要的。我们时间安排也很合理，我给自己打85分。买纪念品放在出园的最后，超过9点也没关系的。除了游玩、拍照、买迪士尼的限定外，在里面吃吃吃是一定的。迪士尼里面的正餐口味普通，就造型可爱。喜欢走走吃吃的模式，很多小吃、冰淇淋味道不错，特别是迪士尼的鸡腿，每次都是定番，有没有？鸡腿超赞，强烈推荐。好了，就到这了，再见吧。